什么是睡眠？其实，我们每天都在经历一个最奇怪却最被忽略的现象。每到夜里，我们都会被一种神秘状态带走，身体停机，大脑切换，意识熄灯。可奇怪的是，即便经过几十年的研究，我们依然无法回答一个最基本的问题：睡眠到底是什么？科学界至今没有一个明确统一的解释，没有一种结论能真正概括它的本质或目的。可只要提到睡眠，这个问题很快就被悄悄换掉了。我们开始讨论它的重要性，讨论缺觉会带来什么后果。媒体会给我们列出长长的健康风险清单，再顺便教你几个对付失眠的小技巧。睡眠被不断包装成一种为了我们好的生理义务，它仿佛只是一个工具，为了让你第二天更有效率、更健康、更正常。但这真的能回答我们的问题吗？这真的是我们对人生1/3时间唯一的好奇心吗？如果睡眠只是为了休息，那为什么它以如此奇特、如此绝对的方式发生？又为什么我们会在这个黑暗的间隙里经历那些无法解释的梦境与断片？也许我们对睡眠的理解从一开始就被限定的太小了。睡眠也许是我们生命里最长的一段盲区，它影响的范围巨大，从因为疲劳而引发的技术事故，到把剥夺睡眠当成武器的战争，再到那些折磨人的睡眠障碍，痛到足以和慢性病抗衡，这些都让睡眠看起来至关重要。可在我看来，只说睡眠很重要，反而让我们忽略了真正的问题。睡眠不是一种简单的休息，它是每个人每天都会经历，却几乎无法抵抗的最奇异体验。更奇怪的是，我们对它最古老的问题，几个世纪以来都没有答案。而与此同时，我们用来研究它的技术越来越先进，越来越精密，两者之间的鸿沟反倒变得更大。主流观点依然很朴素，睡眠是为了修复，是为了让身体或大脑重新校准。白天混乱的、失衡的、过载的部分会在夜里被某种神秘机制重新调好，但这个解释像是在安慰我们，而不是在真正告诉我们睡眠是什么。仿佛只要把它归类成一种恢复，我们就能心安理得的把1/3的人生交给他。可睡眠的离奇与彻底，真的只是为了复原吗？在这套叙事的中心，总有一个孤独的角色，正在睡觉的人。他像被困在一座无形的岛上，在清醒与睡眠之间反复循环，没有出口，也没有暂停，除非死亡，否则永远无法脱身。从睁眼的那一刻起，倒计时就开始了，每1分钟清醒都在透支，每一次熬夜都要付出等价的代价。睡眠和清醒像两条纠缠的蛇，互相吞噬，永无起点，也没有终点。欠下的觉只能用睡眠偿还。蜡烛两头烧之所以流传，是因为它至今仍像一句朴素却不可违背的物理定律。这就是我们理解睡眠的方式，简单直接，但也狭窄。在过去几十年里，我们的科技突飞猛进，我们对宇宙、对生命、对人体的认识不断深化，唯独睡眠依然让科学界无法给出一个统一的解释。越是研究，越像站在巨大的迷雾前。于是我时常在想，也许我们需要暂时停止追问睡眠有什么用，换一个角度去看它究竟是什么。不如试着换一个更陌生的视角，把自己想象成一位外星观察者，从太空俯瞰地球。你看到一颗充满生命的球体，植物在生长，真菌在蔓延，细菌在繁殖，昆虫奔忙，哺乳动物奔跑，鸟类振翅，鱼群穿梭，无数生命同时在行动，奔跑、游泳、飞翔、迁徙、捕猎、啃食、饮水、求偶、育幼，甚至玩耍。整个地球像一部不停运转的巨大机器，处处都是运动、变化与意图。这是一幅生命在不同尺度上流动的画面，是自然在行动，是存在通过运动表达自己。如果你要衡量生命的活跃程度，大概就是这样的景象：一片涌动，一片喧腾，一片永不停歇的忙碌。生物之间形成了巨大的能量链和多层网络，它们交换物质，传递信息，共生、竞争、演化。这是一套复杂而精密的生态系统。而在这幅不断流动的画面里，你几乎不会主动想到一个东西：睡眠。所以我们不妨再做一次想象，在脑海里把睡眠显影出来，让它像一张负片，反转那些忙碌与动作，活动被遮住，只留下静止，让睡眠以一种新的方式浮现。当你这样看，就会出现另一幅景象，它同样丰富，也同样充满动态，只是以静默的方式运转。我们其实生活在一颗半睡半醒的星球上，光是人类在任何一个时刻都可能有接近20亿人在沉睡。这不是生命的空白，而是生命的另一种形态。可奇怪的是，这种每天在全球范围内同时发生的现象却几乎不被重视。不仅是普通人，连科学家也常常忽略它。为什么会这样？也许是因为睡眠的本质就是逃离视野，它安静隐秘，不求关注，像是我们体内某种植物性的生命。
是我们从喧嚣世界里抽身后的一段私人时刻，它让我们暂时消失在互动的风暴之外。难怪，自从亚里士多德把睡眠描述成清醒的缺失之后，人类对睡眠的定义大多靠否定来完成。睡眠是不动的、不回应的、不与世界相连的，是一个人在外表上什么都没做的状态，至少对旁观者来说是这样。但把睡眠理解成什么都没有发生，这本身就是误解的开始。当任何一种生物进入睡眠，它其实是在向世界请假，它暂停了互动、退出行动的场景，也把空间让给其他生命去活动。撇开噩梦不谈，睡眠可能是我们唯一能与自己和解的时刻。痛苦、压力、记忆都会在那段时间被悄悄放下，我们也暂时离开了世界，留出一段不被打扰的宁静。这种静默既是睡着的个体的恩赐，也是地球本身的恩赐。要为睡眠下一个精确的定义，从来不是件容易的事儿。19世纪的苏格兰医生兼哲学家罗伯特·麦克尼什曾说，睡眠是介于清醒与死亡之间的中间状态。清醒是一切生命与思想活动正全速运转的时候，死亡则是他们彻底停摆。睡眠就像站在两者之间的过渡地带。1834年，生理学家亚历山大·菲利普·斯威尔逊·菲利普也表达了类似观点。在他看来，睡眠是生命机能的暂时停止，而死亡只是这种停止变成了永久。他说，老年死亡只不过是最后一次睡眠，不带任何特别之处。这些观点今天看似过时，但你很难说他们已经彻底被抛弃。毕竟墓碑上至今还常常写着一种熟悉的说法，他安睡于此，享年84岁。或许我们从未真正摆脱过这种直觉，死亡像睡眠，而睡眠也常被想象成一种暂时的离去。在研究长寿的科学里，有一种观点认为，衰老和死亡之所以存在，是因为它们带来的进化优势超过了个体永生的好处。这种理论有时被称为利他性衰老，更技术一点叫程序性老化。它的核心是，死亡能让族群更新，避免资源耗尽，促进物种适应环境，最终对物种整体有利，而不是对单个个体。有趣的是，这套逻辑竟然也能套用在睡眠上。如果我们把视角从单个生命体拉开，想象睡眠在一个生态系统中的作用，它的影响远比我们以为的更广。睡与醒的周期会重新塑造一个群落的结构，它改变物种间的依赖关系，它让不同生物之间的互动在时间和空间上不断重组，它能轻微地改造环境，它创造新的时间生态位，让不同物种错峰活动，它甚至能减少竞争，让资源分配更平衡。睡眠不只是个体的休息，它也是生态系统用来维持秩序的一种暗流。从这个视角再看，睡眠的意义就不再局限于个体层面，它会影响生态系统的整体动态和稳定性，甚至成为推动进化的一股重要力量。而这个推论的含义颇耐人寻味。我们并不需要知道自己为何以这种方式睡，因为睡眠本身并不只为了满足我们的即时需求。换句话说，睡眠发生在个体身上，但它真正服务的对象是未来的时代，是群体，是整个物种。不过，传统上我们给睡眠下的定义依旧完全围绕个体，像是典型的静止、不动、躺卧的姿势、固定的睡眠地点、提高的唤醒阈值，以及随时能够迅速从睡眠切换到清醒。这些标准听起来很熟悉，也和19世纪早期那些试图描述睡与醒的学者们如出一辙。1810年，一位名叫斯坦克利夫的医生就曾提出这样一个定义，他说，当我们的感知清晰，能依照意志驱动身体，这叫清醒；当我们既感觉不到外界，也无法凭意志让身体行动，这就叫睡眠。如果用现代术语来说，睡眠最典型的特征就是唤醒阈值升高。换句话说，我们和周围世界之间暂时断开了连接，那些外界的事物，那些声音、光线、触碰都不再直接进入意识。科学家测量这个断开程度的方式也很直白，用逐渐增强的刺激去测试，看看在什么强度下身体才会出现反应。这个临界点就是睡眠的唤醒阈值。它告诉我们，睡眠不是单纯的静止，而是一种主动的隔离，一个把世界关在门外的状态。我们通常会以为睡着时身体几乎不再回应外界，但严格来说，这不完全成立。神经系统在睡眠中依然保持高度敏感，甚至在那些被视为完全无反应的状态里也是如此，只是它的反应没有明显的目的，也不会在行为上表现出来。近期的研究显示，大脑在睡眠中会对外界刺激做出清晰的神经反应，甚至在深度麻醉下，大脑也会听见，也会感到，只不过身体没有任何动作，醒来后也不会留下记忆。这不禁让人想到一个不太舒服的可能性，我们在手术麻醉中或许会经历难以忍受的痛苦，只是苏醒后这段痛觉被彻底抹掉了，这让无意识显得没那么无害，也让睡眠与麻醉的本质变得更加神秘。反过来，在清醒时，我们的状态也并不稳定，有时我们心不在焉，思绪飘得很远，
和现实几乎断开，有时又高度紧绷，同时对许多事做出反应，像是被拉进一张过度连接的网络里。这和我们的祖先大概非常不同，他们清醒时的注意力可能一次只放在一件事上，而且必须是真正重要、足以影响生存的事儿，值得用意识去面对。有一种理论甚至提出，对许多生物来说，保持无知反而是最佳策略。睡眠的作用之一就是阻止我们获得不必要的知识，这种机制在现代人身上显然已经失效了。我们清醒的时间不仅用来学习许多无用的信息，还常常是以牺牲睡眠为代价。更讽刺的是，我们学到的东西大多并不来自真实世界，而是来自它的影像、呈现、复制、再加工。正如居伊德波在《景观社会》中所说，现代人的清醒常常在与现实的表象打交道，而非现实本身。我们醒着，却未必真正活在当下，而睡眠反倒成了我们唯一无法伪造的状态。如果把问题再往前推一步，我们会发现一个更有趣的角度：那些用来区分清醒与睡眠的标准，是否也能套用在其他生命形态上，比如植物，比如我们体内那些似乎永不停止的器官，心脏、肺，它们会休息吗？甚至会睡觉吗？如果会，那又意味着什么？19世纪的菲利普曾提出过一个古怪但颇有创意的反对意见，他不认同器官持续运作这种说法。他的论证方式有些令人侧目，但逻辑清晰。收缩只占心脏每个周期的1/3，所以从时间的角度看，心脏肌肉纤维在24小时里有16个小时处于不活动状态。他还说，呼吸相关的肌肉也是类似的比例。换句话说，他把器官的间歇解释成一种休息，甚至是一种睡眠。听上去牵强，但也提醒我们，睡眠的定义也许比我们以为的更宽广，也更难以被限制在人类清醒与沉睡的二元框架里。但在今天，我们知道事情比菲利普想象的要复杂，也要有趣得多。例如，心脏的节律性电放电机制和大脑在睡眠中出现的震荡活动，竟然在原理上有深刻的相似。而呼吸更能在睡眠里牵引大脑波动，像是在无声地调节节奏，让身体的多个系统同步运转。再看另一个例子，植物的睡眠与麻醉。18世纪，卡尔林奈曾用能否移动或感知作为区分生命与非生命、植物与动物的标准。他认为植物不会动，因此与动物截然不同。但这显然是个误解。其实植物也会动，只是速度慢到让我们看不见。它们的动作非常奇特，像是一种被拉长到极限的节奏，让生命的意图藏在时间的深处。更重要的是，虽然植物没有传统意义上的神经系统，这并不代表它们缺乏细胞层面的信号机制。事实上，植物也会使用类似动作电位的方式来传递信息，与动物神经元交换信号的方式有着惊人的相似。林奈在研究植物睡眠，他称之为 Somnus Plantarum， 提出了花钟这一概念。他注意到植物在昼夜周期中的规律变化，并将这些节律视为时间的标记。这套看似朴素的想法，其实预示了一个未来庞大而精密的科学领域——时间生物学。也正是因这一方向的突破，杰弗里·霍尔、迈克尔·罗斯巴什和迈克尔·杨在2017年获得了诺贝尔生理学或医学奖。植物的睡眠最终成为一种线索，让我们看到生命在时间中的律动，并提醒我们，睡眠并不是人类意识的特权，而是生命与世界同步的方式之一。查尔斯·达尔文以进化论闻名，但他其实也花了大量时间研究植物的行为。在1880年与儿子弗朗西斯合著的《植物运动的力量》里，达尔文讨论了各种象性运动以及植物的触发性动作，其中就包括昼夜运动、花朵的开合、叶片的舒张与收拢。书的一开头，达尔文父子就先承认一件事儿：几乎没有人认为动物的睡眠和植物叶子或花朵的睡眠之间存在真正的类比。但讽刺的是，他们之后整本书的描述却不断借用睡眠来形容植物的这些动作。这并不是语言上的偷懒，更像一种直觉。当植物顺着昼夜节律开合、伸展、退缩时，那种规律与节拍确实让人联想到更广泛的生命状态，就像植物在用自己的方式模仿一种我们熟悉但又完全不同的睡眠。植物究竟算不算清醒或沉睡，到今天仍然没有定论。但有一点，人们很早就注意到了，植物可以被麻醉。19世纪法国生理学家克洛德·贝尔纳就曾说过，凡是活着的就能感知，也就能被麻醉，不能被麻醉的就是死物。他给含羞草施加乙醚后发现，它对触碰的反应会暂时变弱，叶片不再迅速收拢，就像动物在麻醉后失去反射一样。也就是说，植物虽然没有神经系统，但某种更古老、更底层的生命机制仍然会对麻醉产生反应，这让睡眠与意识的边界变得更加模糊。也许再过不久，给果树修剪前先打点局部麻药，或者在割草前先给草坪喷一层乙醚，
会被视为一种伦理义务。听上去有些滑稽，却不是完全没有可能。不过在到达那一步之前，我们还有很多问题需要搞清楚。麻醉究竟为什么会让植物变得不回应？这种无反应又能持续到什么程度？更根本的疑问是，植物的动作到底是不是一种有目的的行为？它们是否具备某种形式的觉察，还是说这些动作更接近一种没有意识参与的梦游？植物的沉默让它们显得单纯，但这种沉默里可能藏着比我们想象更深的生命逻辑。在人类身上有一类特别奇异的睡眠障碍，叫做睡眠期异常行为，更常见的名字是梦游、夜惊、睡醒混乱，它们都是人在睡着时做出的不该属于睡眠的动作。不同的异常行为会发生在夜里的不同时间，来自不同的睡眠阶段，有些在儿童时期更常见，而有些，比如快速动眼睡眠行为障碍，甚至能精准预示帕金森病的到来。大多数情况下，这些行为是无害的，走几步，说几句莫名其妙的话，或者做一些古怪但温和的小动作。但也有例外，有些人在梦游时会做出复杂甚至危险的举动，从伤害自己到攻击同床共枕的人，再到极端情形下强暴甚至杀人，感觉就像一套程序，在执行的过程中偶尔会出现一些 bug 一样。为了处理这些离奇又棘手的案件，一个新的交叉领域近年悄然出现——法证睡眠医学。它位于睡眠科学与法律体系的缝隙之中，专门处理那些人在睡着时犯罪的情形。在这种审判里，人们有时会引用一条古老的法律原则——麦克诺顿规则。这条规则源自1843年的一个案件。丹尼尔·麦克诺顿，一位苏格兰木匠，因为相信托利党政府密谋迫害自己，产生了强烈的偏执妄想，并由此试图暗杀英国首相。在审判中，人们认定麦克诺顿并不知道或者无法理解自己的行为是错误的，那正是妄想的本质。最终，他以精神失常被判无罪。这种有精神疾病的自动行为，在法律上仍可能导致强制治疗。而如果一个人是在梦游时犯下罪行，情况就截然不同。睡行算作一种非精神性自动行为，意味着行为发生在意识完全缺席、没有任何意图的状态之下。因此，在这类案件里，被告通常也不会被判定为有罪。但真正让法律体系陷入困境的是另一类更模糊、更危险的案例。当一个事故或者一桩罪行与被改变的睡眠状态相关时，比如酒精导致的意识浑浊，又或是某些处方药，尤其是安眠药诱发的奇异行为，人在这种半睡半醒的缝隙里行动，既不像真正清醒，也不能算是传统意义上的睡着。对于律师来说，这是一场噩梦，因为责任究竟算是谁的？是药物，是意识缺席的身体，还是那个无法证明我当时并不在场的大脑？而对于睡眠科学来说，这同样是一个挑战。按照传统定义，睡眠状态意味着对外界反应的暂停、互动的中断。可现实告诉我们，人在这些边界模糊的状态里，似乎既能睡着，又能对世界做出足以改变命运的行为。我们不禁要问，在一夜的睡眠里，大脑内部究竟发生了什么？这些变化又如何解释我们对外界反应的忽明忽暗，以及那些介于意识与无意识之间的混合状态，比如梦游，比如睡眠瘫痪，比如清醒梦，甚至所谓的灵魂出窍体验？要理解这些谜题，我们得回到上世纪30年代，回到一位被忽视的先驱身上——阿尔弗雷德里·卢米斯，一个科学家，也是一名律师，还是企业家。在1930年代末，他发表了一系列关于睡眠脑波的论文。正是这些早期研究，第一次让人类看到，睡眠并非一片黑暗，而是一座正在悄悄运转的能量工厂。卢米斯之所以投入这项研究，动机其实很直接，他想打造一种新的放大系统，能够忠实记录睡眠中那些奇特的脑电信号，并把这些信号和身体动作、梦境以及外界刺激之间的关系联系起来。正是在这样的尝试里，他第一次勾勒出了睡眠的内部结构。不同的睡眠阶段，包括后来被命名为快速动眼期，也就是 REM 睡眠，那是一种悖论般的状态，身体沉浸如水，大脑却像被重新点燃般。卢米斯还记录到多种特定于睡眠状态的脑波节律，其中最关键的是所谓的慢波，这是一种以每秒1到2次的节奏在脑中闪动的电活动。有人把它们形容成神经网络的集体眨眼，在这些瞬间，大量神经元会短暂熄火，进入一段全脑性的停顿。慢波主导着非 REM 睡眠，它们不会整夜保持相同的频率，反而随着夜色变化而起伏。有趣的是，它们的出现越密集，我们的觉醒阈值就越高，也就是说，越难被叫醒，仿佛大脑正在更深地退入自己内部，暂时切断与世界的连接。早在1885年，霍尔健康杂志就曾记录过这样一个现象：当睡眠者听到声音，大脑会呈现一种被称为清醒意识的决定性标记的曲线反应，
而这条曲线并非整夜保持一致，它随着时间推移逐渐变化，清楚地显示睡眠的前半夜人类最难被唤醒。半个世纪后，1937年的研究也得到类似的结果，并进一步指出这种叫不醒的状态与脑电图里出现的慢波紧密相关。不过，这里有一个常被忽略的问题，我们习惯把非 REM 睡眠称作深睡，仿佛睡眠有一个可以下潜的深度。这个比喻听起来贴切，但实际上可能让人误解，因为睡眠并非一口静止的深井，没有真正的越深越不醒这样的简单分层。不同阶段的睡眠在神经活动、感官反应、意识边界上都呈现出更复杂、更动态的变化。所以，当我们说深睡时，往往已经把睡眠的真实面貌简化得太过粗糙。比方说，如果用觉醒阈值来衡量 REM， 睡眠其实可以和非 REM 一样深，甚至在某些条件下 REM 反而更难被唤醒。更有意思的是，新的研究发现，客观测量出的睡眠深度和睡眠者主观感受到的深浅往往关联很弱。人话就是，仪器说你睡得深，但你可能觉得整夜都在半睡半醒状态；仪器说你浅眠，你却觉得一觉到天亮。这再次暴露了一个问题：现代社会太容易拿一些量化指标、一些方便的比喻去取代我们对睡眠本身的理解，于是睡眠逐渐被简化为一种必须达标的任务，好像只要凑够了某个数字，就算完成了生物学的功课。可睡眠原本是一种体验，是极其个人、极其内在的存在方式，而我们却常常忘了它的真实不在图表上，而在身体里。还有一项近年的发现同样耐人寻味，我们知道 EEG 里的慢波往往和难被唤醒有关，但矛盾的是，这些慢波本身却很容易被外界刺激触发。举个简单的例子，假设你正在熟睡，我在你卧室门口敲了一下门，如果这时你头上连着脑电图，屏幕上很可能会出现一串与敲门声同步的诱发慢波，你的大脑听见了，但你的意识没有，一切都在阈值之下发生。这种特性让科学界兴奋不已，因为它意味着我们或许能够通过外部刺激直接与睡眠中的大脑对话。于是，一整套睡眠增强技术正快速发展，包括声刺激、光刺激、电刺激，目的都一样，让大脑在睡眠中产生更多、更规律的慢波，从而改善睡眠质量，尤其适用于那些睡眠不足、节律被打乱或因衰老而记忆下降的人群。有些研究甚至期待这种增强睡眠的方式能成为对抗老年痴呆和其他神经退行性疾病的方法之一。仿佛我们正在摸索一条新道路，不是把睡眠当成静止被动的休息，而是把它视为可被调控、可被优化的脑活动状态。科学家正在努力打造一种所谓闭环刺激系统，它的原理不复杂，但想象起来颇有未来感。设备实时监听你的脑活动，一旦捕捉到自发出现的慢波，就会在恰当的相位、恰当的时机给大脑一个轻轻的推动，可能是一个微弱的电刺激脉冲，也可能是一声几乎听不见的点击。这听上去违反直觉，既然慢波象征着深睡，为什么外界的干预反而能让它变得更强？然而证据越来越清晰，只要时机精确，那一点点外来的推动就像给摇摆中的钟摆补上一力，大脑会被带入更稳定、更强烈的慢波节奏。它模拟的正是我们在夜晚最初阶段自然拥有的那份深沉。换句话说，科技正在尝试复刻大脑原本在睡眠前半夜最擅长的节律。之所以现在大家转向非药物式的睡眠调控，原因其实很现实，靠药物改善睡眠的效果这些年并不算理想。回头看一眼历史，睡眠可以说是最早被化学家盯上的生理功能之一。如果不算更早、更古老的鸦片，就像莫里埃在《想象病人》1673里调侃的那种催眠之力，真正的突破出现在上世纪中叶，那是苯佐二氮卓类药物问世的年代。它们由利奥斯坦巴赫合成，一位生于奥匈帝国，在利沃夫大学取得药学学位的波兰科学家。如今的利沃夫已经属于乌克兰。苯佐二氮卓类诞生后，几乎立刻成为史上最常被开具的药物之一，其中最著名的大概就是 Valium， 名字源自拉丁语 valere， 意思是健康，每年都有数十亿剂量被开出。直到今天，它的短效、副作用更低的后代药物仍在全球广泛使用，但随着时间推移，副作用、依赖性、耐受性这些问题越来越清楚，人们也开始意识到，靠药物来制造睡眠，或许永远无法真正代替睡眠本身。苯佐二氮卓类药物以及与其结构相近的催眠剂，通常通过一种方式发挥作用，它们是大脑中某类抑制性受体的变构调节剂。这些受体本来由一种叫 GABA 的神经递质激活，而药物会让这种抑制信号变得更强。但问题是 GABA 几乎遍布整个大脑，所以要解释为什么增强它就会带来镇静、带来睡眠，其实并不容易。好在这些年，科学家已经找到了越来越多与药物相关的特定作用区域和对应的细胞机制。可最值得注意的是另一点，如果你把这些药物诱导的睡眠和真正的自然的深睡放在脑电图里对比，
你会发现它们并不一样。药物确实让人睡着了，但 EEG 上的慢波反而减少了。也就是说，这种睡眠看起来像睡着了，却不像大脑真正需要的那种深度修复状态。从生理角度看，它更像是被外力按下的一种静音模式，而不是身体主动进入的夜间节律。更进一步的药物研究把目标转向了大脑的另一套系统——食欲素系统，也叫下丘脑分泌的食欲促素。上世纪90年代末，科学家发现它与猝睡症之间存在直接关联，这一点几乎改变了整个睡眠科学的方向。现在的思路是，如果通过阻断食欲素受体，就能压低维持清醒的神经回路，让大脑更容易产生慢波，从而进入一种更浓度更高的睡眠状态。这种睡眠可能更具修复性，至少从脑波的角度看，它更像真正属于夜晚的那种深沉。不过，理解慢波真正的意义，还得回到睡眠研究中最具影响力的模型之一——睡眠稳态理论。稳态的概念来自生理学，指的是一个系统如何通过不断调节自身参数来维持动态平衡。应用到睡眠上，它的核心思想很直白：白天醒得越久，消耗越多，夜里产生的慢波就越强，也就是常说的困意会累积。而我们在睡眠前半夜看到的那片慢波高潮，正是这种稳态机制的直接体现。沃尔特·坎农在《身体的智慧》1932里写过一句很动人的话：不稳定的我们学会了维持稳定的技巧。这句话建立在更早的基础上。19世纪的生理学家克洛德·贝尔纳提出一个重要区分：外在的宇宙环境和生物体内部的内环境，后者必须保持稳定，生命才能持续。睡眠稳态就是在这个框架中诞生的。瑞士睡眠学者亚历山大·博尔贝利提出，越是长时间清醒，体内就会累积一种睡眠压力，它不是情绪，而是生理的负荷。这种压力不断堆积，像水位上升，最终会逼迫我们进入睡眠，而且往往以更深、更强烈的慢波来偿还。睡得多或者睡得更重，都是系统在把自己拉回平衡点。这正是稳态的含义：耗散、累积、补偿、回归。身体就像一位守夜者，在失衡和恢复之间无声运作，维持着我们得以继续醒来的那点稳定。早在19世纪，像《霍尔健康杂志》这样的刊物就不断强调一个朴素却直观的原则：睡多少取决于你之前耗损了多少。他们写道，休息的分量应当与前一天的劳累成比例，越努力工作，越用力思考，就越需要睡眠。而如果你不还这笔睡眠债，后果在当时的描述里几乎带着一种恐吓般的戏剧性，身体会衰败，精神会错乱，甚至可能提前走向死亡。这是19世纪的语言风格，但意思很清楚。在他们看来，拒绝睡眠就像拒绝呼吸一样，违背生命规律。与此同时，人们也注意到，睡得太多通常也无害，只是会让整个人变得懒散、迟钝，甚至近乎愚钝。尽管如此，当时的建议颇为务实。如果你不想在不合时宜的场合打盹，比如在教堂里听一篇冗长乏味的布道，他们说没有比这更有效的方法了。出发前先睡一小觉。有趣的是，这种19世纪的生活智慧竟然与现代研究不谋而合。额外的睡眠确实能帮助我们对抗之后的睡眠不足，科学家甚至给它起了个名字——储蓄睡眠。那么，当我们被剥夺睡眠时，大脑里究竟发生了什么？这是几十年来睡眠科学研究的核心问题之一。研究发现，那些典型属于睡眠的慢波 EEG 上的特征电位，其实在清醒状态下也相当常见，尤其是当我们神游、发呆或已经疲惫不堪、濒临睡眠时。这或许意味着我们并不总是完全清醒的，看似醒着，实际上某些脑区可能已经偷偷打盹，结果就是判断失误、注意力断线，以及那些让人事后懊恼的瞬间失神。这种现象进一步支撑了一个引人入胜的想法：局部睡眠。也就是说，睡眠并非整个大脑的统一状态，大脑的某些区域可以在沉睡，而其他区域依然保持清醒。那么，一个看起来完全清醒的人，是否可能部分大脑已经进入了睡眠？反之，在睡眠中，我们是否也可能有某些区域依然醒着？从目前的研究来看，答案几乎可以肯定，会。这不仅发生在梦游、夜惊或那些被描述为外星人绑架般的极端体验中，它更可能是我们日常生活的一部分。哲学家把这种情况称为模糊性问题。当一个现象本身无法被精确划定边界时，我们对它的定义就会变得摇摆不定。事实上，不少睡眠科学家也承认，我们目前区分清醒与睡眠的方式其实远不够精准。于是，他们投入大量精力去修正、去重新定义，尤其是在这些差异会直接影响临床判断的时候。举个贴近生活的例子，如果你失眠了，或者昨晚怎么也无法入睡，原因可能不是你想太多，而是你的大脑有某些区域依然过度活跃，不肯关机。反过来，当你白天感觉疲惫、难以集中，这也许不是单纯的累，
而是你的大脑里已经有部分区域偷偷睡着了。既然清醒与睡眠之间并没有明确的边界，那么要把某种警觉状态和意识状态精确对应起来，就变成了一项极为艰难的任务。做梦就是最好的例子。我们早已知道，梦不仅会出现在脑活动极为旺盛的 REM 睡眠中，也会在安静得多的非 REM 睡眠里悄然发生。早在19世纪，人们就提出过一种概念：部分睡眠，也就是心智的某些能力可以先睡去，而其他部分仍保持清醒。不过，这一想法在随后的几十年里几乎无人深入探讨。1897年，进行过开创性睡眠剥夺实验的俄罗斯科学家玛利亚·马纳塞伊娜写道：睡眠并不是大脑活动的完全停止，大脑依然保持部分活跃，只是那些作为完整意识基础的结构进入了睡眠状态。随后，在1972年，来自比萨、享有盛誉的意大利神经生理学家朱塞佩·莫鲁奇也表达了类似的看法。睡眠并不涉及整个大脑，也不一定涵盖全部新皮层，它主要影响的是那些在清醒时负责或与意识行为相关的神经元与突触。20世纪末，这些零散的观点开始被系统化。美国科学家詹姆斯·克鲁格和匈牙利神经生理学家费伦茨·奥巴尔把这些想法进一步推进，发展成一套更完整的理论框架。两人都试图解开一个关键问题：睡眠的调控究竟如何与神经肽和免疫系统相互牵连？值得一提的是，他们的思路部分受到诺贝尔奖得主、美国免疫学家杰拉尔德·埃德尔曼的神经达尔文主义影响，一种将神经系统的选择与进化机制相提并论的大胆理论。简单来说，这个理论描绘的是一种神经上的生存竞争。大脑里最初存在着大量的神经连接，但只有那些真正被有效利用、能支持功能的连接才会被保留下来，持续存在。相反，那些闲置不用的连接会逐渐变弱，最后枯萎消失，把空间和能量让给更有意义的网络。这也是为什么它被称作达尔文主义，一种适者生存的神经版本。当然，它和达尔文原本的进化论还是有很大不同，但这种选择、强化、淘汰的逻辑却为理解大脑活动提供了一个非常有启发性的框架。大脑是高度可塑的，而这种用进废退的特性也推动了克鲁格和奥巴尔提出的一个关键想法：睡眠不是整块发生的，而是由一个个神经元小群体自行启动。这些小群体彼此半独立运作，哪一组今天工作的多，负担的重，他们就会率先申请休息，进入睡眠模式。这听起来像是把睡眠拆成了无数个局部事件，但正是这种视角，为早期睡眠与神经可塑性有关的猜想提供了久违的理论支撑。毕竟，可塑性说的就是大脑会因为经历而改变。英国医学杂志在1899年还引用了艾拉·范吉森医生的一句话，用来描述这种现象。范吉森医生当年的设想听起来几乎像是科幻小说：神经细胞通过收回触角就能让自己暂时退出电路，而当它再次伸展，这条回路又重新连上。这种伸缩、进退不是单个神经元在行动，而是以群组网络小型社区的方式集体发生。于是，一部分脑细胞主动离线，另一部分继续值班。他认为，正是这种收放自如的机制，揭开了一整类令人费解的心理现象背后的秘密。几十年后，我们再回看，会发现这几乎就是神经可塑性的雏形。可塑性一直是现代神经科学最牢固的基石之一。神经元会改变，它们的连接会加深或消退，大脑的地图每天都在重写。而在全球各大实验室里，人们仍在追问同一件事儿：睡眠到底如何参与这场神经连接的更新工程？答案尚未完全揭晓，但我们越来越清楚，睡眠与突触的可塑性之间有着紧密的无法切割的联系。局部睡眠这一概念还有另一层更大胆的含义：睡眠或许不是被动进入的状态，而是大脑最原初、最本真的样子。人话就是说，清醒是例外，睡眠才是默认的状态。实验室里的证据越来越耐人寻味，把神经元从大脑中完全取出，放进培养皿里，它们居然能活，而且能慢慢重新搭建突触，重新形成一个微型大脑。更神奇的是，一旦这个新生网络建立起来，它就会自己开始放电，规律、同步、成节奏的电活动波动着升起，像极了睡眠，像极了麻醉，又像早产儿大脑里那种被称为间断轨迹的独特节律。这些规律而自发的神经放电爆发，往往伴随身体不由自主的抽动。在某些睡眠形态中，它们是典型标志。这种现象，绝大部分人应该都经历过。有个网站叫 Twitch Sleep， 专门收集动物在睡眠中抽动的影像。人类、狗、鸭嘴兽，甚至土豚，睡着之后都像被看不见的线牵着，忽然抖一下，轻轻抽一下。如果从这种现象出发，有一种观点显得格外迷人。
我们可能并不是需要睡眠，而是从一开始就被设定成一种类似植物的静止生命形式。清醒只是例外，是为了应付某些不得不做的关键任务：觅食、繁殖、逃生、护佑。完成之后，我们又迅速回到那个更原初、更深层的状态里，像是在记忆某种古老的节律，一种比意识出现还要早得多的生命底色。如果说看到这里的朋友，你开始对睡眠到底是什么感到更不确定，对它究竟是为了什么更加拿不准，甚至意识到把睡眠简单理解为很重要这件事儿有多么贫乏，那说明我们走在对的方向。但这还不够，为了看清睡眠的真实轮廓，我们得把视野再推开一点，从人类身上移开，看看其他动物怎么睡。没有比较就没有理解。睡眠研究这几十年的进步，几乎都离不开对动物睡眠的观察与测量。从哺乳动物到鸟类，从鱼到昆虫，不同物种的睡眠形态构成了一张巨大的谱系图。而这张图最早是由瑞士研究者艾琳·托布勒开启的。他像一位耐心的天文学家，只不过观察的不是星系，而是各种生命体闭上眼睛时的样子。他记录了许多物种独特的睡眠方式，让睡眠的进化史第一次真正成为一门学问。从蟑螂到蝎子，从大象到长颈鹿，被记录的物种名单不断扩张。近些年，名单里又出现了骆驼、树懒、九头蛇、水母、须鬣蜥、章鱼、企鹅。无论是怪异的，还是大家日常所见的生命，都被纳入这幅睡眠谱系。面对这样巨大的多样性，几乎不知道该从哪一个物种讲起。不同动物的睡眠方式千差万别，像是来自不同宇宙的规则。但为了让这幅图景更立体，需要提出几件值得注意的事儿。首先，我们至今找不到真正不睡觉的动物，但问题在于，一旦把我们习惯的人类标准套到别的物种身上，界限就开始变得模糊。比如不动或反应减弱这些定义，它们几乎无法在成千上万的动物身上使用。有些生命一辈子几乎不动一下，那你又要如何判断它们有没有进入睡眠？那海葵呢？珊瑚呢？贻贝呢？它们有没有自己的睡法？很可能有，只是我们还没有统一的标准去辨认、去测量。或许我们需要在每个不同的生物分类里制定一个特定的标准。换句话说，睡眠可能无处不在，但我们缺乏语言去描述它。其次，动物的睡眠方式几乎覆盖了所有你能想象的可能性。有些物种每天睡得长而整齐，像一本时间准则清晰的日历；也有些睡眠被切割得七零八落，像被打碎的玻璃。有夜行性的，有日行性的，有薄暮活动的，也有完全没有偏好的，想醒就醒，想睡就睡的。有些鸟能在飞行中打盹，鲸豚类从不让两边大脑同时入睡，就像永远留一盏灯为自己守夜。海豹在水中也是半脑睡眠，可一旦上岸又能切换成全脑睡眠，像换了一个模式。最戏剧性的要数像海豹，它们入睡时会缓慢下沉，像一片叶子轻轻落向海底。当它们进入最深层的睡眠时，也正好潜到最深的水域，几乎几十分钟不上来换气。驯鹿在看似睡着时仍旧反刍，它们的大脑波形会被咀嚼的节律牵引，仿佛咀嚼本身就成了一种替代性的睡眠。而在人类身上，磨牙却被视作睡眠障碍。这对比多少有点荒诞。企鹅的睡眠方式是我最喜欢的例子之一。有研究显示，在喧嚣拥挤的企鹅群落中央，它们把一天的睡眠拆成无数微型睡眠，每次只有几秒钟，几秒钟就够它们补上一个能量。这跟菲利普认为器官的间歇就是休息的说法如出一辙。这是一种只有企鹅能做到的本领吗？还是我们人类也有的呢？最后，我们对动物在野外究竟如何睡几乎一无所知，也就是在那些睡眠经过上千代自然选择而成型的真实环境中。已有的少数研究将圈养条件与野外睡眠进行对比，结果显示差异大得惊人。大量证据也清楚表明，环境确实重要。更令人着迷的是，同一只动物，无论是大象、寒鸦还是一只老鼠，它们每天的睡眠时机和睡眠量都能随外界刺激与压力而灵活调整，仿佛睡眠并不是一套固定程序，而是一种随境而变的生命策略。环境与情境无疑至关重要，睡眠对干扰的敏感，细腻的近乎脆弱，而我们用于研究它的测量过程本身就可能，甚至极有可能在不知不觉间改变了睡眠的面貌，以我们尚无法完全察觉，也无法真正校正的方式。讽刺的是，当我们依循科学传统，努力让实验条件标准化，我们也同时把这些条件变得愈发人工化，于是我们试图理解的那个自然过程也随之发生了根本的转变。或许睡眠始终会带着某种不可捉摸，正如伯特兰·罗素在1918年写下的那句话：只有当你试图让某件事变得精确时，你才会意识到它是多么模糊，而一切精确的东西又都离我们日常的思维如此之远。世界在不停改变，而且变得越来越快，而睡眠的进化
却远远跟不上。几个世纪以来，我们以难以想象的方式重塑了这个世界，以至于它几乎认不出了自己。在这个过程中，我们也在许多层面上与自然渐行渐远。从根本上说，睡眠意味着一种与自然环境的关系，可是这种关系如今已经被不可逆地打断了，它被彻底打乱了节奏，与它曾经赖以演化的背景不再契合。在我看来，这正是我们无法真正理解睡眠，更别提企图掌控它的最根本障碍。我们的睡眠模式是在更新的世界里逐渐塑造的，在猎人与采集者的时代，在漆黑山洞中漫长而宁静的夜里，而如今我们却必须在霓虹闪烁的世界里生存，一个被无数干扰、无尽数字讯息不断打断的世界。这还得是在我们有幸生活在和平国度的前提下。在新闻中，当我们听到对战区或遭遇自然与技术灾难地区的援助时，人们首先想到的永远是水、食物、药品，睡眠却几乎无人提及。然而它却总是第一个受到灾难冲击的生命功能，它被剥夺、被侵扰，被迫让位于求生的本能，却又悄无声息地支撑着所有其他一切。我们始终相信清醒优于睡眠，可偏偏又无法压抑那股古老原始的睡意。在这种矛盾里，人们渐渐对睡眠怀着一种怨气，睡眠成了必须被解决的问题，它拖慢我们，打断我们，限制我们。当想要马上解决睡眠这场战争一次又一次失败之后，企业家和科学家便开始寻找新的出路，一种更有创意、更技术化、更像修复程序的方法。与此同时，睡眠也被重新包装，化成可以生产、可以贩卖的商品，它成了美容配方，成了保健品，成了可以升级、可以优化的生理功能。睡眠不再是睡眠，而是一个产品。也难怪越来越多的生物伦理学者开始警告，一旦睡眠增强技术真正落地，它很可能拉大不平等。谁能买到更好的睡眠，谁必须在高压环境下靠技术维持警觉，谁又会因此变得更加可替代。这种未来听上去并不比失眠好多少。随着各类睡眠科技的普及，伴随而来的也不是只有便利，更是一整串复杂的问题与担忧。其中最棘手的也许就是这些技术往往制造了比他们解决的更多的误解。例如，你可能会根据某个装置提供的本身就相当不可靠的深睡时长数据来决定今天能不能开车，能不能操作机器，可那数字未必真实，却在悄悄左右你的判断。这很容易让人想到德波的景观社会。我们正在逐渐滑向一个奇怪的境地，变得更在意看起来睡得好，而不是真正好好睡觉。睡眠成了一种外在形象，成了一种被展示、被消费的东西，而不是为了身体与心灵本身的休息。睡眠追踪设备的普及还带来了另一层后果。当这些装置不断记录我们的动作、呼吸、心跳时，我们也在悄然失去某些最根本的东西——隐私。正如卡丽莎·贝利斯在《隐私与监控的伦理》中所说，隐私并不是人类独有的偏好，而是一种跨物种甚至于生命本能的需求。而睡眠恰恰是我们生命中最私密的状态之一。我们通常只有在自己家里，在值得信任的人身旁，才睡得最安稳。这种被保护、被庇护的感觉，本就是入睡的重要条件。当然，也有例外。当睡意强到不可抗拒时，它会压倒一切。士兵会在战壕里倒头就睡，集中营中忍受苛酷折磨的囚徒也会在极端条件下沉入昏睡。但那并不代表隐私不重要，而恰恰反映了睡眠与安全感、与自主性、与自由有着比我们习惯承认的更深的联系。从最根本处说，睡眠是一种抽离，让我们从周遭的一切，无论有生命或无生命，都暂时退回，进入一个完全属于自己的维度。睡眠的本质就是被允许独处。也许正因如此，在战争中，在痛苦、死亡与苦难遍布的环境里，睡眠反而成为一种救赎。它给予人短暂逃离现实的机会，让外界的残酷在片刻间失声，让心智得以维系正常，让人得以继续活下去。也因此，剥夺睡眠，剥夺维持睡眠所需的那份隐私与独处，无异于酷刑。它与施加肉体疼痛并没有本质的区别。我相信，未来真正的睡眠技术突破，也许将来自对睡眠双重本性的把握。这种最神秘、最难以捉摸的特质，睡眠既是断联，又是连结。从一颗半醒半睡的星球谈起，试图动摇一种根深蒂固的看法。睡眠虽然是我们最私密、最封闭的状态，却未必只能属于孤独的抽离。想想那些时刻，你躺在床上无法入睡，反复咀嚼忧虑与焦灼，独自沉陷于夜色深处。在那样的孤独里，我们常误以为睡眠是与世界彻底断开的，而我设想的未来却或许不同。虚拟现实、沉浸式多感官体验，也许能开启一种新的可能，让我们在睡眠的边缘，在半醒与半梦之间，以某种温柔而不打扰的方式与他人重新建立联系。或许有一天，睡眠不再只是孤身一人的暗夜，而是能够共享的轻微相连的时空。试想一下，如果你能将此刻的辗转反侧
抛向夜空，与同一时区里无数个素未谋面的陌生人共享，而他们也给予了回应。这或许就是一切的转机。睡眠从来不是一座孤岛，它本质上是一种关系，就像友谊或者爱情，仅仅是意识到我并不孤单，仅仅是感知到在这个时刻，周围的人群正随着时间的流逝，一同滑入甜美的静谧。这种群体性的静默的共振，远比任何冰冷的药丸、脑波刺激，或是那些试图强制关机的精密仪器都要有效得多。毕竟，如果睡眠是我们最原始的出厂设置，它就不该被强迫，也不需要被优化。你唯一要做的是松开手，允许它发生。